位老师好，我是23号池瑶拉。吃药了？你的名字做谐星倒是可以直接出道，要不要考虑一下？他们怎么拿人名字开玩笑啊？开始吧。看来石瑶拉同学今天没吃药啊。对不起老师，我刚才以为是在笑我。下一个。真对不起老师，能让我跳完吗？我真的练了好久。下去吧。老师求求你了，你别拽我，我知道我自己走。老师，不要浪费时间，我求你了。放了。把手给我。你练了这么久，我一定让你跳完，赶紧把他们拉走。哎，还是让他跳完吧。你叫什么名字？我叫展月。男生不错，女生就算了。我觉得这个男生也蛮不错的。不好意思，我呢是陪他来的。你干嘛？你有机会。我们都是抱着梦想来的，他们尊重过你吗？可是……没什么可是的，我又不会后悔。说好了，我是来陪你的。对了，你这么喜欢笑，你怎么不去做谐星呢？干杯！干杯！展月，刚刚真的太帅了，一级帅。那当然。帅是帅，可错过了这次机会，好像有点可惜。有什么可惜的？咱们俩同甘共苦这么久了，我进了你没进，没有意义。可是你今天怎么婆婆妈妈的？你没吃啊？算了，以后不拿你的名字开玩笑了。可以呀，我们的展月长大懂事了啊。刚发现啊？那你这么说，是不是就代表我有机会了？你就别开玩笑了吧。总把我的真心话当开玩笑啊？那是因为我了解你啊。你干嘛呀？你要喝自己开啊。我喜欢。哎，倒茶了是不是？是。展月，我确实不是婆婆妈妈的人，我好像喜欢上你了。无论你在别人眼里多么白痴，多么讨人厌，在我眼里你永远是光芒万丈的。你有什么想法？有了，你可赶紧去追啊！你都说出来了，你不追。不用了，他要喜欢我，他会自己回来的。
对，打破暗恋魔咒，说出来就对了。嗯，干杯。越过了山坡，顶着太阳的我，喜欢汗水划过脸颊那一刻。你路我很多，坚强说会赢我，不得不说你再次遇错对手。看月一朵朵拼凑成我们想要的模样，你会笑着对我说，有着初想我。我一边唱歌，树上的鸟儿也在跟我们和，小小的人呐、啊、在大大的银河，用光速连接我们的快乐，这微笑的脸许是幸福的，你每一次调侃我都记得，当我撅着嘴你躲到我一侧。干嘛呀？女流氓啊！你流氓啊你！你流氓！你为什么跑这儿来？我不行，我这次一定要说，不然就没机会了。左岸，走。哎呀！